大家好，这里是健康驿站，我是主持人依依。姜是一种日常生活中都离不开的烹饪辅料，也是具有食疗功效的养生材料。中医理论认为，姜的中药药性表现为发散风寒、化痰止咳，又能温中止呕、解毒等，常常用于外感风寒及畏寒、呕逆等症状的治疗。过去有句老话说，秋不食姜，夜不吃姜，这句话是否科学呢？生姜具有驱寒暖身的功效，但由于它属于辛辣刺激食物，性质较热，多吃容易上火。秋天风干物燥，如果吃的生姜太多，就容易伤肺，加重人体缺水症状，导致身体干燥加重。所以秋不食姜的说法是具有一定道理的。然而这并不代表秋天里一点生姜都不能摄入，只要我们控制好摄入生姜的量，是不会对身体产生太大的影响的。对于生姜，除了秋天要控制摄入量外，晚上也要控制姜的摄入量。我国有句古话说，早上吃姜胜过吃参汤，晚上吃姜等于吃砒霜。晚上吃生姜确实会对身体产生某些不利的影响。夜食姜会导致姜的热性存在于体内，挥发不出去，影响睡眠质量。此外，热性体质的人即便早上也不能吃姜养生，出现口干咽痛等上火的症状，吃姜无疑上是火上浇油。吃姜的好处不少，但是有哪些人不宜吃姜呢？生姜味辛，性微温，更适合于寒性体质服用。热性体质不宜适合吃姜，容易导致上火。阴虚火旺如五心烦热、潮热盗汗、口鼻干燥、心烦易怒等人，和内热较重的如肺热燥咳、大便秘结、口舌生疮等人都不适合吃姜。如果是患有寒性疾病的人，在秋季因受凉而加剧咳嗽、腹痛、呕吐，此时可以急服热的生姜，可以起到温肺暖胃、散寒止咳、止呕止痛的良效。此外，将少量的葱、姜、辣椒等作为调味品，问题并不大，只需注意的是不要一次吃太多即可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大家有什么问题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同时别忘了关注我们下期再见。